今天邻村里有位大姐家的猪，母猪产了15头母猪，让我来她做一个产后保健。今天我们这里下了一场雨啊，这是一场秋雨一场寒，外边有点冷，下边下着毛毛细雨，马上到这位大姐家看看她的母猪产的小猪怎么样。看这位大姐家的母猪，第一胎啊就生了15头母猪，猪仔猪啊都在增奶吃。这一夜之间，这个大姐都成了万元户了。15头猪，围城，1头600，15头9000块。母猪做了保健之后，它奶好，这猪啊吃吃奶，不会拉肚子，母猪不会带着乳房炎。做保健的，做保健的，就是老母猪体质好嘛，迅速恢复体温。咱先给母猪这喝一点大水。开始带吧。他是排的长，排的尖了。反正是厚的，不叫伢子上去。养伢子娃子行了。多吃点呀。